很开心，我们可以邀请到职方心理諮商所的所长哦，刘玲慧刘小姐来到独角传媒接受我们的采访。是。那首先我想问一下所长，关于说您在创立这个职方心理諮商所的时候，您一个起心动念在哪边呢 ？OK， 其实这个要回溯到11年前哈、哦。OK， 啊，跟我过去的所学有关。嗯、我本身是国立。师范大学教育系毕业、嗯、所以教育系嘛、嗯、当然以后就是当国中老师、嗯、可是呢一个因缘际会我进入张老师当义务张老师、嗯、那毕业的时候我们同学都跑去学校、嗯、只有这个时候张老师说因为他扩大业务要找很多专任、嗯、所以我们的那些既定的专任就说、啊、你要不要来啊我就、我说好那我就去当专任、好所以我在张老师大概待了4年半、都是专任张老师专任张老师跟义务不太一样因为那个专任就是领薪的嘛对、要处理行政的业务、一张就是一个礼拜来两次、就是做接案的工作那四年后来我就离开了我去一家我们台中的私立学校、我在那边当了辅导老师辅导主任总共加起来7年、那7年后我自己所以我一路走来其实都在做辅导工作、那直到我离开这个学校然后接下来就因为有心理师法90年的时候心理师法通过那可以考那可是心理师现在很多人问嘛心理师怎么样成为心理师照心理师法的规范是大学4年、2年研究所、这2年的研究所的所一定要有諮商这两个字、现在因为很多所那个名字都很长、但是一定要有諮商两个字然后接下来有1年全职实习才可以考、考心理师执照、那早期那个时候我们都严格讲起来70、80了职务很多但是要去再去研究所还在全职实习所以那时候政府就有一个叫做落日条款、让我们、这些有他要求要有10年的实务工作经验的人可以直接考照你不一定要上研究所不需要全职实习就考照那考过以后就成为正式的等于是国家考试通过的諮商心理师你可以做心理师的工作所以这边顺便提一下如果你没有领到諮商执照的人随便说你在做諮商、心理师法是会重罚的哦。我印象不知道 记对记错就是说你没有这个心理师执照你去做这个諮商工作啊，对外宣传、即使你是医师、也都不行了哈啊、当然医师比较可能比较不会罚啦、但是一般的人不可以、那会被罚那所以我们就考过了考过了以后我再又回到张老师去当心理师、那我大概3年、那3年之后其实那3年说真的是我生活最困苦的时候因为我发觉心理师你只要在一个单位你的收入要拆账嘛、所以养不活啦、这是一个第二个就是当时的心理师几乎都在大专院校里面、或者在医疗机构、因为大专院校、有人考过然后 就直接社区你要有设立的那个要合格的諮商所、你才可以去在那边执灯、意思说你执灯很像医生一样你不能我拿了一张医师考过的执照我就去执业、你一定要一个地方、他会透过这样的管理、就说你有没有出车啊这样子、那个社会上没有所以很多人就说听说你们心理师法已经通过而且满街的心理师那都找不到我当时的最心动的就是想说的确我觉得要有一个社区的心理諮商所、特别是我在那个时候跟很多社会团体非盈利机构因为到处跟他们接案嘛、那可是接完案就说
他们都有时数的规定，比如说啊，一个案子能谈六次，或者谈十二次，啊，谈完呢，啊，我们如果继续要找你呢，或者我周边的朋友要找你怎么办？所以我们就说一定要有一个所的设立，这个就是当初起心动念，就想说方便大概一般的民众使用这样的资源。嗯哼，因为其实所长您一开始就基本上都从事在就是辅导这方面，也是比较属于就是需要去做一些諮商的这样的一些动作。对，那后续因为你发现很多人需要做到心理諮商师的这个区块，然后他并没有一个地方，所以你就因为这样一个起心动念，所以就决定要开了就是哲方心理諮商所的。没错。那我相信说您在开立的时候一定有所谓的理念哦，那不知道说在哲方心理諮商所的部分您的理念在哪里呢？好，我想这个理念我从拆解这哲方两个字开始。没问题。这哲方是这样看我先讲为什么方啊，很有趣。我当时在设立这个所的时候，就到处去搜寻嘛，就是说他们都怎么取名字的，大部分都什么心啊、圆啊，好像比较是那种比较是心理諮商所的原委。我说我不要跟别人一样，我也不要有心，也不要有圆，那我们就来一个方好了。所以我就先取一个方、然后再来，可是总不能方心理諮商所，还有一个字呢，那个字怎么办？对，那有一天就很无意中去看到，有一家餐厅，它的名字有这个字，这个字怎么念啊？陶喆还是吉呀、啊？就是那时候就大家猜。因为刚好那时候陶喆的歌很有名，所以我们用陶喆人家都知道，不然的话有人就念吉吉。对，那我们当时就说这个字好，这个字怎么好呢？你看上面是两个是，对，两个是两张嘴巴，两把嘴巴，然后对谈，这个就是諮商的原意。最简单就是你一个人跟心理师两个人对谈，不开药，对谈，所以是哲。两个人对谈的地方叫哲方。然后我更说了，这个哲字其实它你去查字典，它是古字的哲学的哲，对的古字，对，所以现代人有时候不会念。我告诉你，银行还这个字还脚写不出来。对，它比较特殊。那所以呢，我一想，这个字义也很好，它是哲，也就是好的意思。哲啊，谈哲理的地方，就是心理諮商嘛。待人处事的困难就在諮商所谈，就在哲方嘛。所以我就取了这个哲方。理解。这两个字。我觉得我还蛮满意的。真的，这样听起来真的很有这样的意义，有寓意在里面。对，不会什么又圆又心啊。好，那你刚刚提到说我们的精神。对。我一刚开始设立的时候，因为我们广告招牌，我们要对外，都是想说要告诉你我们的真正的那个精神在哪里。那这个精神，我想我用这几个字来跟大家分享。好啊。第一个就是真诚关怀。因为諮商其实是人对人的关怀。我们说我们是真诚关怀，我不会把你当病人。不像医生，我们知道医生不管你健康的不健康，全部进来都是病人。你只要一看，我们是称当事人。当事人。那所以是我们要用我们的真心跟他对待，就真诚关怀。所以心理师你自己本身要是真诚的如果你不是真诚的，只是想说我要赚钱我要能够就是最主要是我赚钱，那就意义就不同了所以是真诚关怀，这是我们的第一个精神。第二个部分，心理所一定是专业人员，对，专业协谈。为什么用协谈？因为有的可能用諮商，有人用会谈，有人协谈， 总共就是一定要有对谈。我们不用电话，现在有很多那种通讯諮商我们所也在受冲击，说有疫情要不要
通讯諮商虽然是用那个电视，根本就是电脑、平板、视讯，我觉得还是不好，因为当面才有那个温度，真正的温度，还有就看得到哦，这现场的那个感觉。所以专业这两个字是我要讲的，就是说心理諮商所的心理师一定要考照。这个卫生局可盯得很，我们曾经请社工来当我们的行政同仁，他就说他有没有接案不行，在我们这边不能接案，那但是他可以帮我们做一些一刚开始的那个进案的会谈，那个没有问题，可是真正要谈是专业。那我们的心理师一方面考过照，一方面每一年当我们六年换照，六年换照里面他还要再加180个小时的进修时数才可以换照，真的很长。对，现在是150啦，早期的时候是180。那这些心理师当然就一有机会要去上课，上这个上那个，还有一个最重要，那个不列入时数，可是却是很多心理师，而且是我们所里面要求你日常有没有接受督导。督导督导就是你要再找一个就是你更比你更有经验更资深的人，然后最好是他有督导执照，因为督导又是另外一个行业。督导跟心理师又不一样，督导是要告诉说你怎么样教这些心理师怎么做啊，因为人嘛，难免有防卫啊、反弹啊、情绪啊，你要怎么去处理，这个是督导。所以 你每一年都要找督导就是心理师你不但去上课以外，你自己接的案要接受督导所以我们的专业我想都用得起专业协谈。再来对个案来讲，我们就是要尊重我们不能把它看扁，好像觉得你就是一般人，或者是你是小孩好欺负，没这回事尊重每一个人都值得，都是独立个体，每一个人都他有他的思想，他自己的独特的感觉，尊重，我们要尊重他的独特感，最重要我们还要保密这个是我们的第一关你做不到保密，这个所这个心理师都要撤照了，所以很多人进来填资料都很害怕你的资料被做啥心理师法规范要填身份证其实说真的我倒觉得身份证填了也没什么作用，但是上面规定就是要填其他的有一些资料你当然要填，这个填的意思是一方面给心理师了解，比如说你几岁，你几岁碰到什么问题是正常还是非正常比如有人讲说如果我50几岁然后我现在要谈恋爱我不知道怎么办那不一样跟年轻人谈恋爱那个考虑就不一样了但是重点是我刚刚讲的他的每一份资料我们都一定要保密所以我们出去演讲也好或者什么绝对不能谈个案的基本资料一定那偶尔难免会带一些个案的问题类型那个是为了要说明对，但是他个人的资料我们一定保密我们的保密做到什么程度，我们要求我们所有的同仁早期的时候都是经验慢慢来，因为刚开始坐办公桌难免电话一来他预约然后呢随便扎个纸条就写你什么姓名电话几号你教育程度什么什么，问了半天，结果呢下一通电话又来一放了又找不到了，不可以这样会乱丢，这个不但会丢而且有时候你搞不好进了垃圾桶被看到，这个都不可以。在我们所里面我要求到什么程度就是如果你是我们的行政同仁，你有一本你自己的记事簿那个记事簿很像很简单的那个小学生的那种本子，为什么？方便你将来用完了以后直接要碎纸碎掉销毁，你不可以随便拿便条纸来记个案的资料然后那我们的档案都一定要上锁所以我们来的民众你看我们办公室很整洁有机会可以看一下我们的网站好也现场也可以看看，
很整洁啦、嗯嗯、但是不会有那些随便有字条啊啊什么什么在那里看，在垃圾桶里面你看不到那些个资、嗯、绝对没有，做得超棒。嗯，因为要保密、嗯、那个案的资料我们要非常的谨慎。嗯，我们的心理师也是一样、哦、你写的东西如果跟个案有关，你一段时间你要把它碎掉、嗯、那您的最后一个呢？最后一个就是与你同行。与你同行的意义就是说，我们心理师不是高高在上、oh, 哦、嗯啊、然后跟你的问题等于有点像陪伴、嗯、但是有人来一问就说、啊、我的问题巴拉巴拉巴拉这样，请问我该怎么做，好像你要来要答案、嗯、那个也不是不可以的，那个称为咨询、oh, 就像我有问题我来问一个答案，可是真正諮商是与你同行、嗯、意思就是你这样走啊，你的感觉怎么样、嗯、然后我了解，甚至必要的时候引导你要不要往另外一方面去思考、哦、这个与你同行，这是我们的精神。理解。哇，你们这样有四个心呢，就是真诚关怀、专业协助、是尊重保密、与你同行。对、嗯、从一开始我们设立这个我们的广告，外面那个广告就是、嗯、就是这十六个字到现在都一样，精神都没有变所以我们一直秉持的就是助人的精神、嗯嗯、那我们要拿出我们的专业、嗯、然后我们要很人性的角度去看待，而不是把它当病人、哦、然后要很有耐心的陪伴、嗯、就是这样。对，那我相信说就是你在创立这个哲方心理师场所的时候，真的多多少少都会看干扣的受灾，那不知道您所长先帮我分享说，是关于说你的比较困难或是比较有挫折一些地方这样子。困难是这样，因为一刚开始民众对于心理諮商不太有什么概念、嗯嗯、常常会接到一些不是属于我们的，比如说他说要来拿药要看诊、哦、然后随时临时来就说我要谈，嗯，好、哦，这个对我们来讲是刚好不合啦，因为一来我们的諮商是要先预约，对，因为一谈就是50分钟，甚至有的到一个半小时，是，那你那边都干耗在那边是没有必要。那我们心理諮商师不可以开药，嗯，啊，也不像医生都成天在那边等候、stand by 候诊、嗯、没有、嗯、我们就是有约才来、嗯哦、所以这个是民众的要需要了解的。第二个困难是心理諮商从一开始到现在我们都没有用健保、嗯、健保不让我们加入，我不知道这个原因是何在。他很多病人来说医生 我只要花个一两百块我就可以拿药啊，你们要花1000多块哦，这个价差太多了，没办法，因为我们是自费、嗯哦、然后再来就是有人以为諮商、哦、我大概是问、哦、你就有给我答案了、啊、你怎么一直都没有给我答案，我刚刚讲与你同行，对、哦、说諮商不是这样，一方面你解决你的问题，可是你要多了解自己、嗯啊、然后抒发情绪，我们要知道你的情绪的所在。所以有人对諮商以为谈个一两次就好了、哦、所以常常会问一个哎，心理师 我家的问题巴拉巴拉巴拉就是这样，你觉得我要谈几次， 我回答不出来、哦、这个是这样的困难、嗯、所以一刚开始就是这样，就民众的认知不足、哦、然后再来就是我们不知道要去哪里找个案、嗯、我们除了透过网站以外，那网站有人没有需要他也不用去看，对，那怎么办呢？哦、我们就要到处去演讲、哦哦、早期的时候、嗯、我一年有时候要跑30-40场、嗯哦、就是全年这样、嗯、现在我们来邀约大概一年呢、啊40-50场、嗯、也是要啦，但不一定都是我、哦、因为心理师多了嘛、嗯、那所以呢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个困难哦、那收就是费用的问题，他们都觉得说、啊、怎么那么贵，人家很多单位打电话都不用钱的、了
了解，只是因为我觉得比较大的困难点在于说认知上的不同啦，就觉得说，哎，就是我去看，我去医院看的精神科医师，那我为什么我还要再做自费的心理的谘商的？是是，对，我相信这也是对大家来说，心理谘商是一个很重要一个存在性的地方。对对，所以我想最基本的民众要搞清楚，就是说，其实我们国内就三种人在做。心理的心理的工作、啊、这三个不包括什么通灵少女啦抽签不管啦、啊、不，这三种人都是要考国家证照、嗯、第一个大家最容易想到就是精神科医生、嗯、再来就是临床心理师还有谘商心理师，后面这两样心理师不可以开药，他帮助人的方式就是有时候用媒材、哦、或者是游戏、嗯哦、啊啊，最重要是会谈，嗯，好、嗯哦，这个、嗯嗯，那精神科医生他最重要的是帮助他帮助人的方法，可能就是开药嘛，嗯，好、哦，那所以这一些不太一样。如果真的你的烦恼就是民众的烦恼已经影响到你的生理、作息、工作或者是人际，很严重的，像有的人忧郁到都不出门。像这种话、哦、要找医生开药、嗯哦、但是如果你只是一般的我们说的一般人在生活中会碰到的烦恼，我常常最简单的讲两类的人可以来找心理师、嗯、一种就是我们的人生的每一个阶段的转折、嗯、比如说小孩子要上学啊，哭哭啼啼跟父母亲在那边十八相送、嗯、怎么回事啊、嗯哦、然后上学以后学业的适应啊，同学的相处啊，老师啊，然后在 国小国中高中啊，到最后哎，我将来要选什么人生的路程啊，职业啊，那我进入公司，我跟老板的相处，我跟同事的相处啊，这个行业这个工作是我喜欢的吗、哦、我要换工作啊，可是怎么办，要考虑什么，类似这样、嗯、啊，或者是你进入了人生的另外一个阶段，比如说异性交往、嗯、谈恋爱、嗯、然后结婚啊，然后怎么跟配偶相处，然后怎么跟亲家、嗯、这个夫家、嗯、娘家相处、嗯、甚至到一段时间还要养育子女、哦、每一个阶段的子女都问题都不一样，怎么 养育，甚至到婆媳问题、姻亲关系，甚至到老年的适应、嗯、你看这个都是我们人生里面每一个阶段、哦、一个烦恼，对，就是你只要一换一个阶段，你难免都会有一些，你如果适应的好当然就不用来，你适应不好、嗯、一定会产生烦恼嘛、嗯、这是我说的人生阶段转折、嗯、另外一类就简单讲就是关系、嗯、人际关系、师生关系、夫妻关系、亲子关系、婆媳关系、嗯、都是可以谈的。嗯，好，了解。所以就基本上分两类，一个就是在人生的一个转捩点的时候，然后第二个可能是跟关系上相关的部分都可以做个心理的谘商这样子。是。好，那最后还想请问一下所长，我就关于说如果有一个年轻人他想创业，那又想进入像这样子就是比较一个专业的领域的话，那所长会给他一些什么样的建议？哦，这个建议听听就好哈。一来我真的觉得说起这个很多人都会说哦，你这十年来、哦、真的点点滴滴的，我觉得很辛苦，这个真的很辛苦。以前的人说、哦、要害一个人就叫他去开、出版社，我现在改了、要害一个人叫他去开谘商所好。没有，我开玩笑。不过谘商所最基本的要件就是你一定是要心理谘商师、哦、不是你说企业、哦、我来开一个心理谘商所，没有，你要找到一个心理谘有拿到执照的人当所长当负责人、嗯嗯、那我过去有碰到很多年轻人说哎，那你未来的目标、哦、我要当所长、啊、你才刚考照呢，他说对啊，所以我想第一个你如果真的要，我建议第一个一定要在一个合法立案的单位、嗯、你法律上规定至少两年、啊嗯嗯嗯啊、我是觉得
多一点也无妨。嗯，我像我当初我考完照，我回来张老师是三年。哦，然后接下来你要当所长，哎，跟你做心理师不一样，因为有的人讲说，哦，那所长应该可以，做很多收入啊，比心理师收入还多。No， 心理师你只要做个案就好。当所长你的是你要对外，要负责，然后同时还要管理，也不是管理，就是要组织这些心理师，每一个心理师都有他的专长，他的时间，他的限制，那你还要管理你的行政的人员，然后还要所有的内外，我说好定兼共兼，这个都要做。所以呢，如果你没有行政的经验，你做起来会非常辛苦，坦白讲。因为做管理跟做心理师是不一样的。管理，要有很多的考量，成本考量，不然的话你到时候你会跟我一样第五年都还打不平。那我要讲的意思就是说，如果真的到真正要从简单讲，就像我以前去一个大学，我们去念书，很多才刚要考证照的人就急着一直要学校老师，你赶快开那个諮商，要考諮商心理师的那个执照的科。哦，我们赶快念一念，我们就可以考执照，然后我们就可以就业。我说这个观念不对。因为你要做一个助人工作，第一个你自己准备好了吗？你个人。因为我们不像会计，不像那个算账的人，我们的工具是那个，我们是人对人哦。你如果人没有准备好，你可能随时会被挑战。假设比如说我有一个不愉快的童年，刚好个案也是这样，我会不会就投射，或者是做了很多转移？哎，这个是非常担心的事。所以你自己要做好，一个是我要讲的学理。学理要很丰富，因为各行各派每一个个案的问题可能都不一样，你的学理够不够，你的人生准备好了没有，你的人生历练够不够。如果你今天说没有结婚啊，这样讲没有结婚啊，没有小孩，来了一对夫妻说我们要谈婚姻，通常我都不派。我们所里面虽然有九位十位，连我大概目前有十位心理师，派不了。为什么？大家问你，你结婚没？你有没有小孩？你要知道，我们每次吵都是为了小孩。糟了，你要怎么？你没有经验。虽然你念了很多书，可是你没有经验，你可能会说：“你等一下，我想看卖，够难安呢。”所以经验要够，这是心理师。那做管理，就是我觉得你一定要在一个合法立案的单位。你要有心理准备，你不是要去做心理师，你还要去了解他们的行政运作要怎么做。这个一定要了解。然后呢，要有那个什么，我们说会计的概念。哪一些花钱，到时候你搞不好你虽然做得很高兴，就每一年算下来都赔本。所以这个要做所长管理职。那个要学哈，我建议真的多找一些有经验的人多问问看，因为我的经验是这样，也许别人做起来轻松愉快也说不定，我不知道。其实真的从采访所长的过程当中，可以感受到你的经验真的十分的丰富。谢谢。那当然也从最后说，你建议说，如果真的要从事这样一个心理諮商的所长的话，本身就可能自己专业是必要的，是对证照也是必要的。对。那相对于说你的一些行政啊、管理啊，你这心理一些心态的部分，这样是。对，很感谢可以邀请到我们的所长，是諮商心理諮商所的所长，谢谢您。不客气，谢谢。